defense inside. Gordon stolen by James Harden. Harden flips it up, and Leonard throws it down. Defense turning to some offense. NBA 季前赛迎来一场焦点对决，洛杉矶快船坐镇主场迎战丹佛掘金。这场比赛的关注度远超普通季前赛。上赛季季后赛首轮两队曾大战7场，掘金最终以4-3险胜晋级。此次碰面被视作快船的复仇之战。赛前阵容调整便充满看点，快船这边比尔因膝伤，博格丹因背伤双双缺阵，克里斯保罗继续以替补身份出战。首发阵容由哈登、小德里克、琼斯、伦纳德、柯林斯和祖巴茨组成。这套阵容平均身高超过1.96米，堪称5大阵容攻防两端的体型优势极为明显。掘金则传来意外消息，原本计划休战的阿隆·戈登赛前临时决定登场，球队顺势派出最强首发穆雷、布劳恩、卡梅隆、约翰逊、戈登、约基奇，显然不愿在这场强对话中示弱。比赛尚未进入正轨，便出现插曲，快船主场计时器在开场仅15秒后突然故障，赛事被迫暂停长达10分钟。镜头多次对准场边的快船老板鲍尔默，这位 NBA 第一富豪满脸尴尬的用手捂脸，显然对主场出现如此低级的失误感到无奈。现场工作人员紧急排查维修，最终只能采用人工计时方式让比赛重启，直到第一节还剩8分多钟时，计时器才恢复正常。即便遭遇这样的小波折，两队球员的竞技状态丝毫未受影响，从始至终都保持着高强度对抗，完全没有季前赛练兵的松散感。整场比赛的节奏与对抗强度都接近常规赛水准，成为检验双方新阵容磨合度的绝佳试金石。首节比赛比分始终紧咬，双方攻防转换速度极快。首节还剩5分钟时，保罗替补登场，快船的进攻组织瞬间变得更加流畅。第一节战罢，快船以32-31领先掘金1分。掘金这边布劳恩和戈登状态火热，两人联手砍下18分，成为球队得分核心。快船这边的最大亮点当属新援布鲁克·洛佩斯，他仅上场5分钟便交出5投4中的高效表现，单节狂砍11分，其中包括2记精准的3分球，直接打乱了掘金的内线防守布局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快船首节全队送出10次助攻，哈登一人便贡献8记妙传，他与内线球员的挡拆配合已展现出极高的默契度，为球队创造了多次轻松得分机会。第二节局势出现转折，掘金换上瓦兰和沃特森带领的替补阵容，这套新补强的替补组合展现出极强的冲击力，一波11-2的进攻高潮直接实现反超。熟悉掘金的球迷都清楚，过去2个赛季替补阵容实力薄弱一直是制约球队更进一步的关键短板。上赛季季后赛替补场均得分仅28.6分，排在联盟第22位。今年休赛期，掘金针对性地补充了瓦兰、小哈达威和布鲁斯·布朗等级战力球员。从这场比赛的表现来看，瓦兰的融入效果最为显著，他在内线的篮板保护和低位进攻都给快船制造了不小麻烦。第二节后半段，快船主力重新登场，伦纳德和祖巴茨联手发力，帮助球队再次夺回领先优势。半场战罢，快船以61-59领先2分，双方分差依旧微弱。半场数据统计显示，快船核心球员状态全面在线。伦纳德出战19分钟，10投5中，高效砍下17分，其中第二节单节贡献13分，攻防两端的侵略性尽显。大洛佩斯延续首节火热手感，半场已拿到13分，同时送出2次盖帽。祖巴茨在内线优势明显，6投5中得到11分，还抢下8个篮板，展现出极强的篮下统治力。哈登虽然手感不佳，6投仅1中，只得到3分，但送出10次助攻和5个篮板，用组织能力撑起了球队的进攻体系。掘金方面，戈登半场16分5篮板的表现堪称全面，
约基奇则贡献10分7篮板4助攻的准3双数据，延续了一贯的稳定发挥。沃特森替补登场拿到9分，成为球队的骑兵。不过掘金新援布朗和小哈达威状态低迷，两人合计3投0中，未能展现出预期的即战力。下半场比赛，快船做出轮换调整，上半场出战19分钟的伦纳德直接进入休息状态，没有再登场。哈登的手感依旧没有回暖，但他依旧专注于组织串联，多次送出妙传。第3节后半段，两队都换上纯替补阵容，比赛节奏略有放缓，但大洛佩斯的表现依旧亮眼。先是命中一记难度极高的中距离极限后仰跳投，随后又在防守端送给布朗一记大帽，攻防两端的表现都极具说服力。3节战罢，掘金以76比75反超1分。大洛佩斯前3节仅出战13分钟，便以10投6中的命中率轰下15分，还送出3次盖帽，效率惊人。掘金的瓦兰同样表现稳定，前3节拿到10分8篮板，很好的填补了约基奇下场后的内线空缺。第4节比赛强度进一步下降，打了3-4分钟后，大洛佩斯和保罗等主力球员陆续被换下，两队彻底换上第3阵容练兵。最终，掘金凭借更稳定的替补发挥，以102比94击败快船，赢得了这场焦点对决。全场数据方面，掘金的戈登拿到18分7篮板，约基奇贡献12分9篮板6助攻，瓦兰则有10分8篮板入账。快船这边，伦纳德全场17分2篮板2抢断，祖巴茨6投5中，得到11分10篮板2助攻2抢断，完成2双数据。哈登全场5分5篮板11助攻，组织核心的作用凸显。新援大洛佩斯的表现最为惊艳，出战16分57秒，10投6中，其中3分球6投3中，砍下15分1篮板1助攻3盖帽，攻防两端都展现出极高的价值。另一位新援柯林斯的表现则略显平淡，7投3中，拿到9分4篮板，同时出现3次失误，还需要更多时间融入球队体系。尽管未能赢下比赛，但这场失利并未掩盖快船的亮点。赛后梳理球队表现，可总结为3喜1忧，这些发现对快船新赛季的征程具有重要参考意义。第1喜当属新援大洛佩斯的完美融入，他用一场比赛便证明了2年$1800万合同的超高性价比。作为曾经的总冠军球员，大洛佩斯的全能性在这场比赛中展现得淋漓尽致。他不仅能在外线投进精准的3分球，为球队拉开进攻空间，还能在内线完成护框盖帽。这种空间加护框的双重能力，正是快船此前所欠缺的。保罗赛后在采访中对大洛佩斯给予高度评价，他是冠军，他的全能性毋庸置疑。他拉开球场空间的能力为球队提供了不同的比赛方式，这种变化不仅体现在进攻端，也让我们的防守布局更具灵活性。现代篮球中，空间能力的重要性愈发凸显，尤其是在快船拥有哈登、伦纳德等多位持球核心的球队中，大洛佩斯的3分投射迫使对手内线不得不向外扩防，这为队友创造了更多内线突破和空位投篮的机会。本场比赛中，他的3记3分球直接为快船创造了9分的直接得分，同时牵制了掘金的内线防守，让祖巴茨在篮下获得了多次轻松吃饼的机会。从数据来看，大洛佩斯本场比赛的真实命中率高达 75%， 远超联盟内线球员的平均水平。这样的高效表现让球迷对他新赛季的发挥充满期待。第2喜是祖巴茨的持续稳定发挥，他已经成为快船内线最可靠的支柱。从上赛季开始，祖巴茨便保持着稳定的输出，上赛季常规赛场均能得到 12.5 分 9.8 篮板，季后赛更是提升至 14.2 分 11.3 篮板，是快船内线不可或缺的核心。这场比赛中，他延续了此前的良好状态，
6投5中的命中率展现出极高的篮下终结效率，11分10篮板的两双数据更是家常便饭。更值得称赞的是，祖巴茨的技术愈发全面，过去他更多依赖队友喂饼得分，如今已经具备一定的传球能力。本场比赛送出2次助攻，能够在遭遇包夹时及时将球传给外线控卫队友，这让他在进攻端的威胁性大幅提升。保罗在采访中也特别肯定了祖巴茨的进步，认为他已经成长为联盟中具有威胁力的内线球员，低位的牵制力为外线球员创造了更多机会。当然，祖巴茨并非完美无缺，罚球依旧是他的短板。本场比赛他未能获得罚球机会，但上赛季他的罚球命中率仅为 65.3%， 这一弱点在关键时刻可能会成为对手针对的目标。若能在休赛期提升罚球稳定性，他的个人能力还将进一步升级。第3喜是伦纳德状态的明显回暖，减重后的他展现出更强的竞技状态和健康度。熟悉伦纳德的球迷都能明显感觉到，他今年休赛期减重不少，体型比上赛季瘦了一大圈。过去伦纳德作为重型锋线，虽然力量十足，但移动速度偏慢，且膝盖承受的负荷较大，这也是他此前频繁遭遇伤病的重要原因。减重之后，伦纳德的移动速率显著提升，扣篮变得更加轻松，膝盖的负担也大幅减轻。防守端甚至能够灵活地限制对方后场球员，攻守两端的侵略性都明显增强。本场比赛中，他仅出战19分钟便高效砍下17分，第2节单节13分的表现更是展现出极强的得分爆发力。伦纳德赛后在采访中透露，他等待这样的身体状态已经长达4年，今年他的身体状态非常好，希望能健康地打完整赛季。同时，他也称赞了球队目前的阵容深度，认为这是2021年后最好的一个赛季。更重要的是，随着柯林斯的加盟，伦纳德终于可以回到自己熟悉的3号位，不必再被迫顶到4号位扛内线，这让他能够将更多精力放在进攻终结和外线防守上，减少了身体消耗，这对他保持长期健康至关重要。从这场比赛的表现来看，伦纳德的进攻效率和防守积极性都有明显提升，新赛季有望迎来一段爆发期。与3大亮点形成鲜明对比的是快船的一优，替补球员米勒和布朗的低迷表现，两人的糟糕发挥成为球队下半场崩盘的重要原因。本场比赛中，米勒在场上显得极为迟缓，投篮速度慢的问题暴露无遗，多次空位投篮机会都未能把握，防守端更是几乎没有贡献，无法跟上对手的进攻节奏。布朗的表现同样令人失望，尽管他在场上非常努力，但终结能力一塌糊涂，尤其是面对空位3分时屡屡失手，完全未能展现出应有的实力。数据统计显示，米勒和布朗全场比赛合计14投仅3中，命中率低至 21.4%， 这样的表现远低于联盟平均水平。在伦纳德等主力下场后，米勒和布朗本应承担起得分重任，但他们的低迷表现让快船的进攻陷入停滞，掘金也正是在这一阶段拉开分差。不少球迷表示，哪怕米勒和布朗下半场能稍微准一点，快船也不至于出现崩盘的局面，两人的表现实在难以让人期待。对于快船而言，替补深度是他们冲击总冠军的关键因素。若米勒和布朗无法在常规赛开始前找回状态，主教练可能需要重新调整轮换阵容，寻找更可靠的替补人选。总体来看，这场季前赛的失利对快船而言并非坏事，虽然未能完成对掘金的复仇，但球队展现出的亮点远多于不足。大洛佩斯的完美融入，祖巴茨的持续稳定，伦纳德的状态回暖，这3大积极信号让球迷对快船新赛季的前景充满期待。保罗、哈登、伦纳德、比尔组成的核心阵容本就具备争冠实力，再加上大洛佩斯、祖巴茨等球员的助力，
快船的阵容深度和均衡性已经达到近年来的最佳水准。当然，米勒和布朗暴露的替补短板也需要引起球队重视。若能在常规赛开始前解决这一问题，快船将成为新赛季总冠军的有力竞争者。这场与掘金的对决只是开始，随着赛季的深入，球员之间的默契度将进一步提升。相信快船能够不断调整状态，朝着总冠军的目标稳步前进。